阿乔，最近你休息不好，不如睡前和本座比试比试，运动运动，有助睡眠。嗯，燕宗主怎知我休息不好？昨晚你翻身35次，抑郁8次，叹气5次，还流泪1次，当然休息不好。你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当然了，我在你窗外梨花树上看得清清楚楚。燕宗主怎么还有偷窥人的毛病？阿乔说的哪里话，我在隔壁听到动静出来查探原因啊，我那是正大光明的看。扰了燕宗主清静，真是对不起了。无妨，我很宽宏大量的，真不想再和这个人打戏了。